两军对垒，我和女主在城楼上排排站，笑得残忍的敌军首领让男主选一个活命，男主会选我这个白月光，但之后他会幡然悔悟，将我斩杀，追随女主而去。我不想领盒饭，情急之下我啪叽一口亲在了敌军首领的脸上。男主懵了，敌军首领脸红了，成功阻止了男主选我，我高兴的差点再在敌军首领的脸上亲一口。如果刚刚男主的嘴里喊出了我的名字，那么不等大刀落下，女主自己就会纵身跳下城墙，香消玉殒。跳之前还得凄惨一笑，喊话男主，只愿来世再不做你的妻。然后便是男主猛然醒悟，意识到自己最爱的其实是女主。男主疯魔了，恨自己选了我，四舍五入约等于恨我，他会将我斩杀，追随女主而去。不过男女主重生到了新婚夜，重新开局，开启狗男人的追妻火葬场。而我男主的白月光兼炮灰女配，会真正嗝屁。问我为什么知道这些，因为我活了20年才在刚刚知道自己是穿书，我是直接穿到娘肚子里的，生下来就没有前世的记忆，跟本土的女孩一样生活成长。我有个青梅竹马叫陆建明，他是没落武将世家的长子，我是富商之女。我爹不止很有生意头脑，看人也是一绝，在陆建明还是个垂髫小儿时，就认定这小子是潜力股可以投，于是我爹资助他读书习武，花钱给他打点上司同僚，帮他养着一家老小，自然这些都是以他跟我定亲为前提。我们的感情也很好，他比我大几岁，总会护着我，陪我一起玩。我爹娘以前常常笑称我是在未婚夫婿的背上长大的，我们的亲事是交易，感情并不是至少，曾经我是这么认为的。本以为等我长到16岁就会按照两家约定的那样，我成为他的妻，可是到了16岁这年，他却告诉我他要娶别人了，娶的是当朝丞相之女。陆建明果然如我爹看准的那样，进入官场后便遇水成龙，步步高升，但终究他的野心太大，一个商人是无法支撑的。有了丞相岳父后，他才真正成了南朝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大将军，在南朝呼风唤雨，直到后来丞相岳父也要让他三分，不过那些都跟我没关系了。从16岁之后，我们两家就断绝了来往，我再也没见过他。我跟着我爹跑起了生意，走南闯北，一年几乎没个歇下来的时候。这次去北方收购药材，爹爹临行时突感风寒，几日不见好，时间耽搁不得，我便央求爹爹允我一人上路。爹爹极不放心，雇了比以往更多的镖师，还派了几个家仆陪同。谁知刚走到边境，战争就爆发了，北国蛮兵占领了这座边境小城。也不知道是为什么，我一个小小的商女竟成了敌军俘虏的重点目标，再多的镖师和家仆也阻止不了我被凶悍的骑兵掳去。我在阴暗不见天日的牢房里被关了不知道多久，重见天日时就被押上城墙。跟我同样被押的还有一个女人，这个女人我并不认识，她看我的眼神却很复杂，她喃喃道，我见过你，在她的书房。很奇怪，我正纳闷时，两把大刀就架到了我跟他的脖子上。身边的敌军首领勾起了嗜血的笑，冲着城楼下喊道，听闻陆将军是个痴情种，怀抱娇妻，心里却还惦记着挚爱明小姐。我倒是好奇，如果陆夫人和明小姐只能有一个活，陆将军会选谁？这样吧，陆将军只要选一个，我立马退兵到江北。敌军首领的眼里闪着兴奋的光芒，好像这是个很好玩的游戏。我却两眼一黑，差点没昏过去。就在此时此刻，我前世的记忆突然觉醒了，我知道了自己是穿书，知道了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我看着城楼下多年未见的陆建明的脸，他成熟了很多，陌生了很多，英俊的脸上是一片莫名其妙的深情。他告诉我要娶别人时也是这种神情。死渣男，我肯定是上辈子功德不够才遇到这样的极品死渣男，为了前途抛弃我，分手4年后还得坑我一把，把我生生给坑到阎王殿去。他的嘴巴蠕动，一个敏字分明已经说出了口，情急之下便发生了开头的那一幕。陆建明嘴里的名字卡在了喉咙里，敌军首领的笑也僵在了通红的脸上，两军数万将士的眼睛都齐刷刷地盯向了我，只有我老神在在，摸了摸被胡子扎了的嘴唇。敌军首领当众被我占了便宜，身边将领想笑又不敢笑，只能偷摸用揶揄的眼光打量着他。敌军首领低骂了一声，狠瞪着我，我无辜回视，他又不自然地移开目光。不过到底是结束了这场残忍的游戏，两军继续僵持，我和女主被押下了城楼。书里的剧情在这里跑偏，
这回我跟女主关在了一起。她的状态不太好，低垂着头，散乱的头发遮住脸，像被人抽了筋骨般瘫在那里。我打量着她，有些好奇，她是怎么做到在被男主这样伤害过后重生了，居然能原谅男主跟她相亲相爱的。换成是我，别说追妻火葬场了，就是男主把自己烧成舍利子，我也不可能多看一眼啊。他这么爱你，你很感动吧？女主抬起头看着我，眼底是深深的哀伤和绝望。我直接笑出了声，感动？感动他当年为了追求富贵而抛弃我吗？可是他在生死关头选了你。而且女主犹豫了一下才道，其实他心里一直有你。女主细细道出她的丈夫是如何惦念着白月光初恋，她的书房谁也不能进，成婚两年后我才无意发现原来里面挂满了你的画像。她经常做梦，梦里呼喊的柔想必便是你的名字。有一次我不小心打碎了她的一块玉佩，她冲我大发雷霆，后来才知道那玉佩是你儿时送给她的，她把你藏在心里的禁地小心呵护着，谁也不能触碰。女主泪眼盈盈，我无论怎么做也得不到她的心，哪怕只是一丁点，她对我只有利用。我悠悠地道，她对我又何尝不是利用？女主错愕，我笑了笑，跟女主讲了我和陆建明之间的事。你看，我跟你没什么不同，只是他不同阶段所利用的对象而已。女主紧皱眉头，最终还是摇头道，我们还是不同的，他爱你，他的爱情太廉价，谁知道什么时候就转移到别人身上去了。我撇着嘴很不屑，如果刚刚在城楼上他将我的名字喊出了口，说不准立马又会幡然悔悟，爱的是你，后悔舍弃了你。女主苦笑，怎么会呢？我道，以他的能力要达成今天的成就是早晚的事，可他等不得，选择抛弃我而娶你，这样的爱能有多坚定？女主有些动容。我继续道，他就是个纯粹的利己之人，爱情于他不过是功成名就时的点缀而已，表演出来的深情能感动他自己，可感动不了我。女主看着我，似是惊诧于我的理智，半晌她笑着道，敏小姐，你是个清醒的人，那你呢？韩他爱吗？在城楼上，陆建明的选择虽然被我阻止了，但女主是清楚看见了他的嘴型的，她知道他的选择。女主沉默了很久，摇了摇头，不知道。我没再说什么，牢房一时陷入了寂静。忽然从外面进来了一个小兵，指着我道，跟我走，摄政王要见你。摄政王？那个被我亲了一口的敌军首领。我跟着商队在城中民居躲避兵祸时，就是这位摄政王亲自带兵找到我的。在南国民间流传的戏曲中，陆建明的形象是英明神武的护国战神，赵玉则是跳梁取乐的翻帮小丑，总是以滑稽形象示人。总之追戏多年的我已经在心里将赵玉的形象给固化了，对他压根生不起多大的惧怕。哪怕他领着一队寒气森森的重甲骑兵站在我的面前，眼里还残留着嗜血过后的疯狂。把我捉住时，他兴奋地仰天大笑，一脸络腮胡子都跟着颤动了。笑过后，他便伸手一滴溜，将我横放在马背上。我在他手里不像活人，倒像个等待套毛的死猪。在马背上，我被颠得肠子都快打结了，实在没忍住，寻了个他身上没被铁甲包裹的空处拧了一把。呼呼喝喝的男人顿时哑了声音，一双好看的凤眼冲我瞪着，胡子背后的神情满是错愕。我才反应过来，刚刚拧的地方是他的大腿。我来不及后悔，更没心情羞涩，苦着脸对他道，大哥慢点成吗？我快吐了。话说完，我的胃还配合的干呕了一下，可能是怕我真吐了弄脏他，赵玉不再甩鞭，马儿的速度渐渐慢下来。我被赵玉扔进了一间牢房，阴暗潮湿，地下只有一床黑得看不出颜色的破棉絮，角落放着一个公桶，臭气熏天。我差点晕了，把我关在这还不如让我死呢。我立马叫住想要转身的赵玉，能升房吗？给钱的那种。赵玉还没说话，他旁边的校尉先怒了，当住店呢？知不知道自己是阶下囚？我缩了缩脖子，还是拉着赵玉不放。其实我心里隐隐有底，既然赵玉专门将我这个无名小卒抓了来，可见是有什么用处的，在用完之前我的生命应当无虞。既然如此，何不大胆提点要求，反正最多就是被无视而已。然而赵玉在盯了我半晌后，竟然吩咐人给我换了新的被褥和公桶，好歹能勉强躺下睡觉了。我真心实意地拍了下赵玉的马屁，您和戏曲里演的一点都不一样，您威风赫赫，仪表堂堂，龙章凤姿，天日之表，是个宅心仁厚的好人。这话也算不得胡说，虽然赵玉满脸胡子挡住了面容，但身姿挺拔，高大威仪，跟南国戏曲里脑满肠肥的三寸钉完全不同。
但是赵玉并未对我的赞美之词表现出什么欣喜，而是意味不明地哼了一声，便转身离去了。只是还未走出甬道，我隐隐听见他问身边的校尉，南国的戏曲里是怎么演我的再次见到赵玉，便是在城楼上。在城楼上，我情急之下亲了他，当时满脑子都是躲过剧情的庆幸，根本没想过赵玉这边的后果。万一赵玉觉得我占了他便宜，让他丢脸，要将我就地处决怎么办？一路上我有些忐忑，见到赵玉后，我先是一愣，他脸上的大胡子没有了，面容完全露了出来，凤眼流转，鼻梁高挺，本以为会是较粗犷的长相，没成想一张脸蛋还挺清俊。不过从城楼上下来也没多会功夫，他居然还刮了个胡子。可赵玉清了清嗓子，背着手朝我走过来，在我面前立定，半晌后才开口道，心悦于我。我愕然，不过很快就反应过来，那样的举动被误会成喜欢他也很正常。我该怎么解释？赵玉抬了抬手，沉声道，不必多说，我们没有可能。我松了口气，正好不用不解释了。赵玉没有留我太久，宣告了那句我们没可能之后，就挥挥手打发我走了。离开时我回头看了眼，已经不断有郎将进来禀报事务，赵玉一副日理万机的样子。这事就这么过去了，我庆幸自己的好运。只是到了当天晚上，便有小兵来通知我，我不必再住阴暗的牢房了。北国蛮子占领了这座边城后，县衙门成了蛮兵的指挥部，后院也住进了几个蛮军的高级将领。我被带进了衙门后院的一间厢房，看样子这间厢房应是县令家小姐的闺房，女儿家的东西应俱全。我感到很不解，为什么一夕之间我的待遇会变得这么好。我自然不会以为是那个摄政王对我有了特别的意思，他明明白白说了我跟他不可能。既然如此是为什么呢？我是心大的，想不明白便不去想了，反正住得好总比住得差强。这几天在牢房里都没睡好过，正好补补觉。我进了屋倒头就睡，一直睡到了第二天下午，咕咕叫的肚子把我吵醒了。没人叫我吃饭，我只好自己出去找吃的。吃的没找到，却惊奇地发现后院一个人都没有。对，没错，连个看守的人都无，那不就可以跑路了吗？可我鬼鬼祟祟的还没找到出口在哪，便被一个将领模样的大胖子给逮住了。大胖子身上散发着浓重的酒味，说话带着舌头，身手却贼灵活，一下就掐住了我的后脖梗。我暗骂一声晦气。大胖子盯着我看了半天，然后居然一下将我提了起来，是个美人，给摄政王送去。我，你拍领导马屁，别拿我当礼物啊。大胖子目测至少1米9，我是真的被他拎着走的，扑腾叫喊都无济于事。放下我的时候更过分，是直接扔出去的。好在一阵天旋地转后，我摔在了一堵柔软的墙上，不对，不是墙。我抬眼一看，刚好跟赵玉的黑眸对上。大胖子东倒西歪地抱了一下拳，笑嘻嘻道，王爷，咱们都有姑娘伺候，您一个人怪孤单的，末将给您找了一个绝色的来格。我这才注意到这间屋子里聚满了蛮兵将领，正在宴饮作乐，其余人个个左拥右抱，只有坐在上首的赵玉孤零零的。我趴在赵玉的怀里，跟他大眼瞪小眼，好像都有些没反应过来。一旁的大胖子暧昧地笑了笑，又抱了抱拳，您好好享用，末将告退。说完就神清气爽地走了，觉得自己终于拍了个有用的马屁。谁说摄政王不好女色？这不送进怀里了，两眼也直吗？没错，在现场所有人的眼里，赵玉搂着我的腰，我圈着他的脖子，四目相对，的确是一幅郎情妾意的画面。连我自己都差点被赵玉深沉沉的俩黑眼珠子给勾进去了。不过我的情绪很快被打断，赵玉那张面无表情的脸渐渐出现一丝皲裂，露出了一丝嫌弃的表情。他用他那还算好听的声音说出了一句特别不礼貌的话，你怎么那么臭？赵玉皱着眉推开我，末了还揉揉自己的鼻子。我干脆又扑了上去，一把抱住赵玉的胳膊，靠坐在了他的身上，说我臭，那还不是拜你所赐，在牢房关了那么多天，吃喝拉撒全在那小空间里解决，能不臭？我好歹也是一富二代，就因为你玩这变态游戏而遭那么大罪，你还敢嫌我臭？秉着报复的心理，我不停挨挤着赵玉，最后半个身子都钻他怀里去了。赵玉先是推拒，后来推拒的动作越来越慢，越来越无力。赵玉这会儿没穿甲胄，指着一身暗玉紫的圆领袍子，薄薄的一层，我都能摸到他身上结实的腱子肉。忽然我感到手掌下的身体僵硬了，抬头一看，果然赵玉绷着个脸道，放肆，到底是领着千军万马的敌军头子，
我终于感到了一丝害怕，端正身体，缩了缩脖子。再心悦我也不能在大庭广众之下动手动脚，这样成何体统？赵玉的脸还是铁青着，我低着头挨训。正在这时，一个小兵进来，在赵玉的耳边低语几句，交给他一封信。赵玉速速看完，然后冷笑着将信揉成一团。半晌后，他逆向我，陆建明要用10万黄金换你的命，你这个情郎，但你还真是情深意厚呢。不知是不是我的错觉，总感觉赵玉是咬着后槽牙说这句话的，牙齿缝里有丝丝酸味飘出。我没来得及细想赵玉的反应，很快就将注意力拉回到信的内容上。用10万黄金换我的命，那冯淑梅呢？我拉着赵玉的袖子急急问道。赵玉脸上的冷意更甚，一把挥开我的手。陆建明心里只有你，对自己的夫人压根没提一句。这个陆建明是神经病吧？在城楼上我都当众亲了别人，还要舍弃女主来救我？难道是没按原剧情走，陆建明也就没了大彻大悟的契机？我捏了捏赵玉的衣角，小心翼翼地祈求道，能帮我一个忙吗？赵玉一愣，眼睛往我的手指上一瞥，然后飞快转过头去。过了会才听他不耐烦的声音响起，说吧，你给陆建明写封信说同意交换。我的话还没说完，赵玉的眼风就跟刀子似的射向了我，一张脸黑沉的不像话，骂我道，你这个朝秦暮楚的女人。我赵玉像是急了，口不择言道，都说你们南国的女人最会蛊惑男人，我看你是其中最甚者，前脚勾搭一个，后脚又勾搭另一个，你倒是会享其人之福。我满脸问号，我勾搭谁了？赵玉不可置信地瞪了我好一会，才连连冷笑几声，你不知道我跟陆建明是多年的死对头吗？别说10万黄金，就是100万，老子也不会成全你们。我忙道，你误会了，我不是说让你真的同意。顿了顿，我补充道，我才不想去他那边呢。赵玉的脸色瞬间松了几分，只是眼睛还犹疑地看着我。我细细解释道，我是想让你假装同意，然后再告诉他，因为他的决定，冯淑梅已经被你扒皮抽筋送去见阎王爷了，当然也不是让你真的杀冯淑梅，只是需要营造一个让陆建明相信冯淑梅已经死了的假象。赵玉不说话了，看着我不知道在想什么。我咬咬牙承诺道，你帮了我这个忙，我还可以给你10万黄金，加上从陆建明那片来的10万，你白得20万黄金。10万黄金放在哪都不是小数目，即使我家是南国数得着的大富商，拿出10万黄金也得伤筋动骨。我有些愁，希望我爹那个老抠门到时候不要心疼的抽过去。赵玉哼笑了声，慢条斯理道，10万黄金恐怕不够，再多我家可拿不出来了。似是很满意我的大惊失色，赵玉仰头哈哈大笑起来。他很爱笑，不过先前的笑总透着股莫名的阴险和变态，这会儿的笑却是一种纯粹的开心，舒朗爽快。拿我逗乐子呢？等笑够了，赵玉逆向我，你……我有预感他要说什么，忙打断道，别问为什么，行吗？赵玉气了声，但没再开口。赵玉的事情还没开始办，当晚就有人来救冯淑梅了。救人的是陆建明的庶弟，同时也是他的得力臂膀的陆建生。被救的人是冯淑梅，陆建生来救人是自作主张，瞒着陆建明的。在书里，陆建生是爱而不得的深情男二，陆建生的营救自然是没成功，他被赵玉抓了。其实从一开始他就知道成功的概率非常小，但他还是义无反顾地做了。赵玉这个变态，我明明告诉了他陆建生是因为喜欢冯淑梅才深入虎穴，他却还要当着冯淑梅的面审问陆建生。残酷的刑罚没有撬开陆建生的嘴，让他亲口承认对嫂子的不伦心思。但想起平日的种种，冯淑梅又怎么会猜不到几分呢？看着陆建生鲜血淋漓地躺在那里，冯淑梅的心被触动了。丈夫舍弃了他的性命而选择白月光，却有人愿意用自己的命来搏他的命，感觉到了冯淑梅的目光，陆建生强撑起被血糊住的眼皮，扯出一个笑，嫂嫂莫担忧，都是皮肉伤。冯淑梅终于崩溃大哭，拍打着牢门，尖声喊叫，来人啊，求求你们给他治治伤，陆建生不是无名小卒，赵玉不会让他轻易死掉。很快大夫就来了，冯淑梅呆坐着望着陆建生，等到大夫走了，牢房陷入一片寂静，他才悠悠开口问道，你不怕死吗？陆建生虚弱一笑，没了平日的明朗，让人想疼惜。怕想到此番还不知是怎样的结局，若是丢了命，怕是要带着遗憾去见阎王了。陆建生犹豫了一会，终是道，为了嫂嫂，死也甘愿。冯淑梅的心弦被狠狠波动了一下。良久，冯淑梅轻声道，好好养伤，你死不了，我也死不了。我从赵玉那听说了狱中的事，眼睛一亮，冯淑梅能说出这种话，
想必已经没了求死的心思了吧。赵玉皱着眉道，怎么，你是希望陆夫人红杏出墙，然后被陆建明休掉，你就可以上位了？哪儿跟哪儿啊，我白了赵玉一眼。赵玉冷哼一声，我托赵玉办的事也提上了日程，他假意同意了陆建明用10万黄金换我的要求，却根本没带我去交易现场，反而埋伏了重兵，抢了10万黄金就跑，气得陆建明扬言要攻城。他还不知从哪找来了奇人，用蜡捏了个跟冯淑梅一模一样的人头，趁着夜色掉在了城楼上。隔得远又只有火把照明，陆建明根本分不清真假。据说陆建明看到冯淑梅的人头后，当场就从马背上跌落了下去，吐了口血。赵玉府长笑得高兴，再多吐几口才好，最好吐死了算。赵玉看向我说，是安慰实则幸灾乐祸道，毕竟是原配夫人，陆建明吐几口血也是应该的，你别太在意。我无语，实在受够了赵玉的阴阳怪气，我跟陆建明早就没关系了，才不关心他为了谁吐血。谁知赵玉听了这话，神色一下就复杂起来，视线锁着我看了好久，最后仿佛恩赐般对我道，不日我将班师回朝，你的商队可依附我的军队而行。见我想说什么，他抬了抬手，不用谢恩，我跟你们南国戏文里唱的不同，我素有仁义之名。我半晌后我才突然反应过来，眼神复杂地看着赵宇。目前北军占领了边境60%，在南军的奋力抵抗之下，两军陷入僵持。而赵宇说不日便回班师回朝，则意味着北军并没有继续南攻的意图。这样的军事机密就这么告诉了我。再回想一下这几天发生的事，赵宇对我还真没造成过什么实质性的伤害，特别是在城楼事件之后，对我的照顾显而易见。我自己呢，在初见赵玉的时候，就潜意识里并不害怕他。有时候人跟人之间的磁场的纠缠很难用语言来解释，比如你可以毫无理由看一个人不顺眼，也可以莫名其妙就对一个人一见钟情，但是赵玉毕竟是北国的摄政王，跟我不是一个世界的人啊，我内心活动丰富，连带着表情也是百转千回的。赵玉犹疑地问我，你在想什么？此时的我已经挠不到我跟赵玉因国仇家恨不得不做一对劳燕分飞的苦命鸳鸯的剧情，或许他说我们不可能，就是早就考虑到了这些，心里蓦地发酸。我抬眼望着赵玉，用平生未有过的柔情语气道，我会记住你的，老子又没死。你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赵玉看我的眼神充满怀疑。没什么，真是疯了，我刚刚在抽什么风？难道是前世追剧，这是听戏的后遗症？什么玩意都能往言情的方向发展，还一见钟情？就赵玉那不解风情的样，像是个对人一见钟情的料吗？我羞耻地捂了捂脸，然后连忙找借口顿了。我不知道的是，身后的赵玉在我跑开很久，直到影子都看不见的时候，才狠狠地抹了把额头的汗。好险，心思差点就被看穿了。这时大胖子将军走进来，跟赵玉禀报军务，末了道，我刚刚看见明小姐从这跑出去了，一脸娇羞样，摄政王莫不是心想事成了？说完还嘿嘿笑了两声。赵玉皱眉，什么心想事成？瞎说什么？大胖子，您近日又是给闵小姐换好的住处，又是让城里的绣庄来给闵小姐裁衣裳，还命令咱们不许搜刮闵小姐的商队，人家一句话您就巴巴谋划着去戏弄那陆建明，这不是看上闵小姐在讨好闵小姐吗？赵玉惊呆，这么明显吗？他有些羞愤，背着手烦躁地转了几圈，对大胖子道，我的心思都谁知道，都给我憋在心里，不许宣扬。大胖子，是末将这就通告全军，不许再讨论摄政王讨好闵小姐的事。赵玉松了口气，点点头，接着又顿住，等等，全军？也就是说全军都瞧出了他的心思？因为内心羞耻，我有两天没见赵玉了，他也没来找过我，我一个人待在县衙后院挺无聊，开始思考要不要跟赵玉求求情，让他把我放了。他看起来好像失去了再拿我跟女主去戏弄陆建明的兴致。至于赵玉说的让我跟着他的军队北上的事，我不太愿意，两国刚打完仗，我跟在他的军队里太容易让人误会，万一消息传回南国去，南国朝廷以为我是奸细怎么办？我家的根基毕竟还是在南国呢。打定主意，我就准备去找赵玉求情了。只是我还没行动，城楼那边就传来雷鸣般的战鼓声，县衙里也人声鼎沸起来，陆建明主动攻城了。陆建明此时攻城并不占优势，他最好的选择是继续等待援军，可他还是集结兵力发起了进攻，喊出的口号是为妻报仇，应当是女主的死让他彻底醒悟自己真爱谁了吧。我有些纳闷，南国没有人才了吗？为什么会将陆建明这样的人奉为护国战神？
先不说他打仗如何，光是此时拿无数将士的生命去成全自己的所谓深情，就足以说明他的意气用事。我想了想，去了地牢。地牢只有两个小兵看守着，看到我，他们很恭敬地站了起来，行了个礼，也不拦我进去。我将来之前打的腹稿咽了回去。陆建生和女主被关在一个牢房，两人靠在墙上，许是为了取暖，半拥在一起。听见脚步声，他们齐齐看了过来。我在两人之间来回打量了好几下，眼神暧昧。女主反应过来，忙拉开了跟陆建生的距离。陆建明在外面攻城。原本我并没打算告诉女主陆建明为了他疯狂的事，可此时看到他跟陆建生的样子，我又改主意了。陆建生在听说陆建明为了女主又是吐血又是不顾一切攻城后，肉眼可见的紧张了起来，可怜巴巴的看着女主，跟个乞求主人爱怜的小奶狗一样。果然女主一开始脸色还有些复杂，似是有些动容，在察觉到陆建生的情绪后，她重新坚定起来。米小姐，你说的果真没错，她的爱太廉价，可以随时转移。女主默默地抓起了陆建生的一只手，道，迟来的爱我不想要了。陆建生冲着女主一笑，紧紧回握。我看得直起鸡皮疙瘩，这个陆建生还挺会，短短时间就把女主的心拉过去了。书里他的戏份不多，看来是没遇到机会。这不，一给他机会，就快准狠地把女主给撬走了。再次见到赵宇，我便有些揶揄地看着他，你挺坏呀，故意把陆建生和冯淑梅关在一间牢里，让他们孤男寡女好滋生情愫。赵玉刚从城楼上下来，那边战鼓声已经停了，赵玉的脸色也颇高兴，看样子陆建明失败了。听到我的话，他哼笑了声，没说话，然后闭上眼睛，张开双臂，这是让人帮他脱盔甲的姿势。可他的随身小兵看了我一眼，居然不干活，就默默地退出去了。我左看右看，屋子里也没旁人了。几个意思？闭着眼的赵玉不耐烦道，快点，还使唤上了。我不太情愿，可一想到我还要求他放我走，只好磨磨蹭蹭过去了。我刚一走近，赵玉就刷得睁开眼，眼神还挺意外，好像不知道是我一样。装吧你就。我扯出了干巴的笑，我伺候王爷更衣。赵玉的喉结急剧地动了两下，然后眼睛慌乱地移开，张开的双臂也有些颤抖，好像撑不住臂甲的重量要往下垂。我瞟了眼，心中鄙夷，就这点臂力还敢标榜自己勇冠三军，怕不是下面人拍你的马屁让着你吧。盔甲很沉，我吃力地从他身上脱下来，谁料一个没拿稳，差点掉地上。赵玉半垂着的手臂一圈，一下就将我揽住。我和他贴在一起，中间就隔着件甲衣。他比我高很多，低头看着我，低喃道，敏柔，你叫敏柔，你这人怕不是在城楼上受了什么暗伤？脑子被鼓声震傻了。赵玉紧了紧双手，继续道，要不是我手快，你手里的甲就掉地上了，这可是先帝御赐，一点磕碰都是大不敬。我穿着上战场的东西，不能磕碰。还不谢谢我？赵玉一脸严肃道，否则先帝今晚就得托梦治你的罪。我？你当我是傻子啊？怎么可能托梦治罪？你们北国的先帝又不认识我。再说了，要避免甲衣摔地下，你不是应该拖着甲衣吗？为什么要搂我的腰？我有些不自在，推了推赵宇。他纹丝不动。那个我正要说话，便被外面的一声有事禀奏给打断。赵玉终于松开了手臂，我得以逃脱。我本想出去，他却将我推到了屏风后头。一个郎将奏道，王爷，南军撤军了。探子报说，陆建明脑子出问题了，每天神思恍惚，嘴里喃喃自语，喊着自己夫人的名字。撤军的命令都是副将下的。哦，赵玉往屏风后面瞥了眼，确定是喊他夫人的名字，不是别人。郎将一愣，点头道，探子的情报应当不会有错。赵玉心情大好，把陆夫人和陆二公子交还给陆建明吧。郎将犹豫，王爷，这二人就这么轻易交出去吗？那我们不是白忙活了？这个郎将是个耿直性子，直言不讳道，还有那个敏小姐，本来也是可以用来换好处的，却被王爷禁在榻上，日夜厮混，这若是传回朝中，那些老臣的唾沫星子还不得淹死王爷？屏风后面传出一声响动，赵玉俊脸一红，气急败坏呵斥道，什么叫禁在榻上？什么叫日夜厮混？你哪只眼睛看见了？郎将脖子一缩，我倒是没亲眼看见。那你还不快滚？赵玉脖子上的青筋都蹦出来了，杵在这想亲眼看看不成？郎将见赵玉真火了，只能先告退。两人的对话全被我听了去，不免也有些尴尬，半天才从屏风后面出来。赵玉看到我，余怒瞬间变成了羞赧，撇过头去，双手背在身后，不自在地轻咳一声。
我犹豫了一会，还是开口道，王爷，我这么跟着你也不是个办法，反正这场仗你已然完全占了上风，不如也像对陆夫人那样把我放了吧。赵玉刷的转过来，定定地看着我，眼里有着不可置信。我有些心虚地低下了头，我跟赵玉之间已经升起了某些情愫，他知道，我也知道，这点情愫本可以顺理成章发展下去，我却提出这样的要求，戛然而止，猝不及防。赵玉的脸色渐渐变得难看，你想离开，确定吗？我顿了一会，然后坚定地点头，我承认，我是有点喜欢赵玉了，但我先前脑补时的那些顾虑也并非一点道理没有。南北两国交战近百年了，除了边民有融合之外，上至达官贵人，下至黎民百姓，是禁止通婚的。就算赵玉位高权重，可以冲破政策束缚，我也有顾虑。我是家中独女，父母老迈，我怎么忍心撇下他们去到他国呢？还有，为了男人远离家乡，谁能保证这个男人能始终如一？万一他变心了，我将来连个退路都没有。对赵玉的这点喜欢，还是掐死在摇篮里比较好。想到这里，我愈发坚定决心了，抬起头看着赵玉，我确定。赵玉缓缓坐下，一手搭在椅子扶手上，冰冷地注视着我。我站着，他坐着，明明是他的位置更低，却是他睥睨着我。他的脸上没了任何情绪，全然不复之前的生动鲜活，只有眼神带着一种恨不得掐死我的阴鸷。第一次见他时，他浑身鲜血，我都没怕，这回我真有点怵了。终于，赵玉拨动着手上的扳指，慢条斯理开了口，我要是不放你呢？我大可以把你禁在榻上，日夜厮混。赵玉并没有禁锢我，就在我脑中的情节已经从囚禁演到带球跑，就差追妻火葬场了时，看似要黑化的赵玉却忽然泄了气，他垂下眼睛不再看我，冲我挥挥手，这是怎么个意思？我试探的迈脚往外走，赵玉看都没看我，更不用说拦我了，这是准许我离开的意思。我猜的没错，赵玉放我跟我的商队会合了，还要放我们出城继续北上。我很高兴，赵玉在我心里的形象一下高大起来，虽然我的人生从此跟他不会再有交集，但一想到自己曾经对这样一个大度宽宏的人动过心，心情都会好一些。说明我也不眼瞎，年少时看上陆建明只是个意外，我没有跟着商队北上，生意的事情交给了队里的大管家，我回了南方，答应赵玉的10万两黄金我得兑现给他，我希望他将来回忆起我的时候，我的形象也能好一点，不是言而无信不爱和撩的渣女啊。后者的人设已经立起来了，那就努力在前者弥补吧。我爹听说此事，果然心疼的差点没抽过去，不过他更疼我，还是气哼哼的给我筹措现金去了。没过俩月，就听说南北两国的战事停了，还签了个百年友好的盟约，这个盟约是建立在陆建民这个南国主战派领袖已经疯了的情况下。赵玉把女主和陆建生送还给陆建民后，三个人具体发生了什么我不知道，不过丞相女儿和大将军和离的消息却是很快传遍了整个南国。和离后的丞相女儿又高调嫁给了前夫的庶弟，则更是令全国老少津津乐道。陆家人之间的关系我也是知晓一二的，陆建明对陆建生这个庶弟看似器重，实际非常看不起，被一个自己曾经从骨子里瞧不起的人抢去了心爱之人，陆建明的痛和不甘可想而知。将军府时时传出陆建明吐血发疯的消息，哦不对，现在已经不是将军府了，陆建明身上的所有职务都卸下来了，这其中有陆建明的身体原因，也有他的前丞相岳父为了报复在其中作梗的因素。陆建明和女主的事我没再怎么关注，我将注意力放在了南北两国联姻的事上。为了表示友好，南国要嫁一个公主去北国，南国的先帝没有留下一儿半女，皇帝都是从宗室里选的，有公主称号的年龄最小的都快二婚了，不过自古和亲也并没规定非得要真公主，太后从宗室勋贵里挑一个适龄女孩收为义女也就是了。可这北国的小皇帝听说才8岁的年纪啊，再早婚也早不到8岁去吧，皇帝才8岁，而太后收的是梁安郡王的二女儿，封号安家公主的已经18岁，总不能把这两人配成一对吧？那么除了皇帝，北国权位最高的莫过于摄政王了，安家公主和赵玉不管是外形还是年龄倒挺相配的。没过多久便传来了北国摄政王要亲自南下迎亲的消息，果然如此啊，毕竟是动过心的人啊，我还是怅惘玉卒了好一会的。玉卒过后又是高兴，毕竟我正在愁怎么把10万黄金运送到北国，赵玉来了正好，让他自己带回去吧。
上元节这天，皇宫大摆宫宴，欢迎北国迎亲使团。迎亲使团前几天就来了，我听说后当即就派人将黄金给赵玉送去，谁知派去的人连赵玉的面都没见着，黄金也没送出去。天下竟还有这样的傻子，送上门的黄金都不要。我倒也没有非要把这黄金送出去不可的想法，他既然不要就算了，反正我该做的已经做了。我彻底将赵玉埋葬在了心底，准备听从母亲开始移亲。我的年纪已不小了，先头两年是父母怕我还没从陆建明那里走出来，所以没提亲事，现在怎么也该考虑了。父母的意思是招赘，我也没有别的意见，只一条，夫君要外貌英俊。母亲找了兵人精挑细选后暂定了三位，让我都相看一下。上元夜，众人外出是为了看花灯，我却不为花灯来，而是为了见第一位相亲对象。母亲说雀街有一家专卖兔子灯的摊位，相亲对象便在那个摊位前等我。临出门，母亲帮我描眉涂脂了一番，清丽的长相顿时多了几分明艳。起初我的心情还算有两分雀跃，可越是临近目的地，情绪便愈发淡下来，最后归于平静。我自然不会反悔，所以脚步倒是没停下来。专卖兔子灯的摊位找到了，我的脚步顿住，万千灯辉中那个挺拔如青松的身影转了过来，光影在他脸上明灭荡漾，如浮光跃金。赵玉，赵玉完全一副南国文士打扮，他本就清俊，此时更是看不出任何所谓的北国蛮子影子了，只是大冬天的手里还摇着折扇，有点过了。我缓缓走过去，在他面前站定。黄金你真不要？赵玉微翘的嘴角一僵，然后气恼地撇过头去。许久不见，你嘴里就不能说点好听的？张口闭口都是金子，俗不俗？我微微低头没说话，见我居然没有回怼，赵玉诧异地看过来，两人对站着沉默良久。赵玉忽然一把拉起我的手就跑，我被他带到了河边一处黑暗僻静的地儿。我慌了，赵玉，就为了一段还没开始就结束的感情，没必要杀人抛尸吧？赵玉气笑了，我要杀你还等到今天？也对呀。忽然赵玉郑重道，敏柔，感情没有开始就谈不上结束。也对呀，我这次来是为了开始。爷，你不是来迎亲的吗？是迎亲？那你什么意思？安家公主，迎亲又不是娶亲，我只是迎亲使团的一名使者。安家公主已许给了我的同母胞弟八王爷。我终于抬头看向了赵玉，他脸上的笑藏都藏不住，看着我的眼睛在冒星星。敏柔，你吃醋了？还没等我嘴硬，他又认真道，敏柔，我已经拜访过令尊令堂，他们说只要你愿意，他们可以举家迁回北方。举家迁回？是了，我家祖上原本就是北方燕赵人士，太爷爷那辈才南迁定居的。等等，你什么时候拜访的我父母？难道今晚这个相亲我已经拟好了，封你父为程阳伯的圣旨，盖上大印就能昭告天下。还有你们闽氏一族当年因战乱而散，我找到了两只血脉上算亲近的，他们已经同意迁回原籍。我呆愣愣的。赵玉笑看着我，你那点小心思以为我看不出来？无非是怕自己远嫁势单力薄，被我欺负了没人撑腰罢了。这下你父母也跟着，族人也有了，家里还有世袭罔替的爵位，总该安一点心了吧？被拆穿，我羞恼道，胡说。才没有。赵玉深深地看着我，终于情难自抑，他弯着腰，下巴轻靠在我的肩上，我的腰间被一股大力紧紧桎梏。我们可以开始了吗？不说话当你同意了？我可先跟你说好，我不玩虚的，开始即成亲，你别到时候又反悔。好。赵玉拉开距离紧盯着我，再说一遍。好。赵玉的嘴角瞬间快咧到耳后跟了，成亲后我要把你浸在榻上，日夜不离。好。似是为了配合此情此景，皇城方向燃起了烟花，漆黑的天空霎时变得五彩斑斓，虽然这斑斓很快变成看不见的青烟融入黑夜，但它盛开的时候真的很美啊。晚安。